黑帮太子爷为了上位，和豺狼虎豹里应外合，疯狂屠杀自己老爹的心腹。而对此浑然不知的黑老大班坤，却还在办公室里像平时一样殴打自己不成器的儿子。但很快，太子爷拉坤的帮手完成了血腥清洗，带人走进了办公室，见大局已定，平时唯唯诺诺的拉坤立马掏枪变脸。班坤保镖在短暂愣神后，想要掏枪还击，却被拉坤率先开枪打倒。接着他准备补枪收割，关键时刻拉玛赶到，他打穿人群让保镖逃跑，可自己却被胡子男两脚干晕，然后被人拖到了停车场，并未离去的保镖立马开车跟上。途中他给拉玛打了个电话，暗示他准备突围。就在拉玛与喽啰兵激烈交战时，保镖也被2辆车左右夹击，他临危不乱，先是猛打方向撞飞一辆车，再漂移换位，将另一辆引到路墩上。可不等保镖缓口气，一辆摩托杀手追了上来，他开枪对着保镖就是一顿扫射。保镖没有停歇，用嘴更换弹夹，赶在追兵开枪时提前送走了他们。而拉玛这边他一记蹬腿，将一名喽啰兵踹出窗外。接着他5分钟不到就完虐了剩余的喽啰兵，然后打开后备箱跳到了保镖车上。与此同时，小岛帮得知班坤被杀，本着唇亡齿寒的原则，他们决定主动出击。和他们有同样想法的还有拉玛，看着失血过多、命不久矣的保镖，他怒火中烧。拉玛继续开车神龙摆尾，直接将一名喽啰撞进墙里。见车子故障发动不了，拉玛只能下车徒手肉搏，但他很快就解决了战斗，并杀上了楼。而此时，拉坤正在楼上厕所清洗他爹的鲜血，支付擦手小费时，拉坤在钱包里发现了监听器。来到大厅，白卡正和政府高官谈生意，目中无人的高官还嘲讽了拉坤一句，说他是配角。这时拉玛打上楼的消息传到了白卡耳中，白卡立马招呼所有大将前去应对。无意间他碰掉了拐杖，伸手去捡时被拉坤看到了纹身。回忆起当初抹脖子的时候，刺客手上也有同样的纹身，拉坤立马意识到是自己被耍了。另一边，一路打上楼的拉玛很快碰到锤女棒男的阻拦，双方没有废话，直接开打。拉玛一挑二不落下风，将2人挨个虐一边后，拉玛抓住了锤女。锤女棒男只是开胃菜，真正的高手还在前方的厨房里。双方依旧没有一句废话，见面就直接摆开了架势。胡子哥率先出招试探，再次出招试探，3次出招试探。试探完，胡子哥的脸上带着玩味的笑容。接着2人正式过招，开始拉玛根本不敌，被胡子哥各种血虐，但打久了，拉玛也摸清了胡子哥的套路，抓住破绽后，他直接一套连环鞭腿，打得胡子哥不停喊。格斗术比不过，胡子哥干脆抽出了趁手的兵器蝎子找刀，拉玛猝不及防间被刀划伤大腿，接着又被划伤脸颊。虽然拉玛没有武器，落入了下场，但是他最擅长的就是无中生
费了九牛二虎之力，拉玛总算是弄死了他。接着，拉玛闯到大厅，干掉了2个喽啰兵。白卡见状，赶紧跑到柜台，拿起喷子丢给高官，却被拉昆截胡。哼！小虫小技竟敢班门弄斧！大威天龙，大威天龙，大罗法咒！拉昆掏出监听器，丢在白卡身上，然后送他下了地狱。但拉昆不知道，这枚监听器是拉玛放的。就在拉昆持枪喷沙发时，躲在沙发后的拉玛通过镜子确定了拉昆的站位，趁他更换子弹，拉玛迅速起身，甩出飞刀正中拉昆，再迅速翻过沙发，靠近拉昆进行补刀。完事后，拉玛精疲力竭地准备离开，刚好碰到来迟的小土方。影片到此结束。